南的满岛区农会响应着农委会推动的零饥饿、未去夭折的计划，来提供着爱心餐。目前已经帮助60位的长辈未去夭折。满岛农会响应农委会举办一个未有人去夭折的计划，要提供便当给社区的弱势民众。零饥饿的那个便当的送餐的服务啊，当然这个精神就在就是说，希望大家都能当吃的温饱，然后我们去关心就是在地需要被关怀的人。供餐的食材嘛，拢选用在地的优质农产，好有需要的人会当食饱，嘛趁机会做市容教育。参加计划志工嘛，做甲真欢喜。煮哦，迄老大人、阿妈、阿公食，哦，我着足欢喜的。每天拢伫啊期待哦，拜三的到来啊，所以讲哦，我着足欢喜心来做这个志工。满岛区农会除了规划供餐以外，未来也设立珍惜食物专区，好民众会当用油台介绍吃到在地的优质农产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